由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与亚洲大学共组的中亚联大 3D 列印医疗研发中心，展现三年来的研发成果，呈现近50种的技术，吸引了新加坡医疗采线团参访。不仅如此，中亚联大也启动了新南向计划，扩大推广，成为另一种的台湾之光。3D 列印在医疗上的应用，这三年在中亚联大团队的研发下，已经有将近50种的技术。把钉子上面上一串链子，再把它拉紧。那这种的话呢，它在过去手术的时间非常的短。成果发表会上，吸引新加坡医疗采线团到场观摩。中国附一的牙科、骨科、胸腔外科等，更因此协助350位病人缩短1/3的手术时间，大幅提升医疗品质。我们可以做微创手术的医材的等于说的视线的模拟，还有甚至我们在整个在正颌手术上面，在关节的置换，那我们最近要推展的就是一个细胞的列印。针对医材和智慧武器的发展，我想我们部分已经进展，比如说进展到上眼，还有白衣，还有一些产业。那特别是中国医药大学去年的技专金5000多万，是全国失效第一名。中亚联大打造的 3D 列印医疗研发中心，结合医师临床经验，让医疗辅具研究成果跟产业结合，使患者都能获得最妥善的照顾与治疗。而中心也打算将技术扩大推广，启动新南向计划。那我们也意识到说，台湾的这个医疗界的这个不同的这个应用方面的强项，尤其在3D打印的这个应用发展非常迅速，我们希望可以借此从中学到一些。好，那么我们跟新加坡来取经，共同来发展这个 3D 这个集成列印的技术，再把相关的技术寄转给国内，特别是台中地区的这一些隐形冠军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这条路走得可长可久，因为有产业界的支持。中国附一不只要将 3D 列印的医疗应用推广到东南亚国家，研发的脚步也不停歇，目前正朝皮肤科、耳鼻喉科等各科结合，为提升医疗品质而努力。谢林佳桦台中采访报道。